程凯养生说2021，今天是世界高血压日，所以呢，我们今天再来聊一聊高血压的话题。关于高血压，我们在以前的节目当中已经多次讲解过。比如说，我们讲解过在人体当中有降压作用的穴位有哪几个，以及呢，我们对高血压的几种类型做过中医角度的分析。比如说什么阴亏阳亢、老年性的这种高血压，当然还有压力型的高血压。今天我们要讨论一种独特的高血压，一个独特原因引起的高血压。这种独特的原因是高血压发病过程当中大约占了30%的因素，或者说高血压的患者当中有30%的人都有这种问题。什么问题呢？就是打呼噜。当然，您偶尔打打小呼噜这是没有问题的。但是如果您打呼噜比较严重、比较明显，甚至你关心一下您周围的人，您的家人，如果他打呼噜的时候经常有这种突然的声音就小下去了，甚至你看他那儿停那么几秒钟，然后再打出呼噜来，还声音比较响亮，这种情况很可能是呼吸暂停综合征。我们临床当中有数据统计发现，在高血压的患者当中，至少有30%的患者合并了呼吸暂停综合征。当然，这种呼吸暂停综合征跟多种因素有关，比如说跟人的生理性的结构，比如下颌关节的这种生理性结构有关，但是也跟其他的一些因素相关。比如说它经常好发于男性，并且这个男性中年男性，体型肥胖的中年男性，患者往往表现为在晚上睡觉的时候张口呼吸，并且打呼噜比较明显，打呼噜的时候还经常会有忽大忽小的声音，甚至短暂的停顿。白天的时候人会非常的困倦，精神不济，这实际上都是呼吸暂停综合征的临床表现。呼吸暂停综合征引起高血压的直接原因到现在还不是特别的清楚。临床研究发现，这可能是与呼吸暂停造成的这种气道里的通气量减弱，人体处于一个低氧血症的程度。当出现这种情况的时候，人体的胸肺功能就要被动的把它调动起来，因此呢，造成胸腔之内的负压是比较明显的，这样造成了交感神经的兴奋，血管呢过度收缩，而儿茶酚胺的分泌量也会明显的增加，而长期的儿茶酚胺的分泌量增加会造成血管平滑肌出现增厚坠升的情况，因此诱导出现高血压。针对于比较严重的呼吸暂停综合征，或者是跟这个直接因素相关的高血压患者，往往在临床当中现代医学往往会采用带呼吸机睡眠的方式来解决这一问题。那么严重的下颌关节的一些重建术也会帮助改善这个症状。那么中医学对这个问题又该怎样去认识呢？在我们的身体当中有这样的一条经脉，这条经脉叫做多气多血的经脉。这条经脉的走行路线上和人体的主要的动脉，很多部位的动脉都有直接的联系。这条经脉就是足阳明胃经。我们经常形容这个高血压的患者是属于有热的状态，阳明有热是其中的一种类型。而且咱们从打呼噜这件事上来说，中医里面把它归入到胃热的范畴，也是阳明有热。而这条经脉从头走足，恰恰经过人体主要的一些动脉搏动的地方，比如说额角这个地方，这是颞浅动脉的搏动处；我们下颌这个位置是面动脉的搏动处；我们颈侧的人迎穴，这是颈总动脉的搏动处，以及我们的髂外动脉、我们的足背动脉等等。当你把呼吸暂停综合征和高血压，以及刚才我们说引起呼吸暂停综合征的一系列的特点，比如说男性体型肥胖，经常肥甘厚味，饮食的营养过度，这些因素都是导致出现阳明有热的共同病机。因此我们说
从这个角度上，阳明有热这个角度上，或者是足阳明胃经的通畅程度上，我们来判断这个问题，或者我们来干预这个问题。事实上，在临床当中，我们来治疗一些打呼噜比较频繁的情况的时候，我们就是通过足阳明胃经以及它同名的手阳明大肠经这2条阳明经来进行治疗的。比如说在这儿呢，我们推荐给大家2个穴位，一个穴位呢是手阳明大肠经的起始第1个穴位，叫商阳，在我们手食指的靠近拇指这一侧的指甲根角处。另外一个穴位呢，是我们足阳明胃经在最后中末的那个穴位，这个穴位叫做立兑。立兑在我们的第2个足趾的外侧指甲根角处。这2个穴位呢，点刺出血，都可以泻阳明之热，泻整条经脉之热呀。所以对阳明有热而出现的这种呼吸窘迫、呼吸暂停的情况，它是有一定的作用的，会帮助我们改善这种功能性的打呼噜比较严重，导致呼吸出现障碍的睡眠当中呼吸障碍的这种情况。因此我们推荐有这种类型的问题的朋友，比如说你是男性体型比较胖，打呼噜比较响，平时呢营养也比较过剩经常出现一些大便粘滞这种阳明有热的情况，包括口气也比较重这个时候你可以每周1到2次在立兑，在商阳穴点刺出血，每次呢出2-3滴血。那么具体的操作的方法，大家可以看我们在20年的养生说视频当中讲解的6脉神剑，当时我们有演示，也有讲具体的穴位的准确位置。除此以外，我们还推荐大家呢掌握另外一个穴位，这个穴位就是我们的冲阳穴冲阳呢是足阳明胃经在足背部的穴位，而且它是足背动脉的搏动点。大家呢把你的手指食指指腹轻轻放在足背最高起的那个骨头的位置上，你会感觉到在这儿有明显的动脉的跳动，这个地方叫做足背动脉的搏动点，就是冲阳穴。所以你听这个词儿，冲阳冲阳，阳气过于旺盛，上冲于头，出现的高血压的症状就在这儿去进行刺激。在这儿呢，既是一个诊断点，也是一个刺激点。诊断点是用你的手指轻轻放在这儿，你会感觉到那个动脉明显的搏动，而往往阳明有热的时候，这个动脉的搏动会更加的明显。相对于我们手腕部的动脉搏动来说，相对于其他部位的动脉搏动来说，它会更加的明显。第二呢，我们在这个位置可以进行适当的刺激，比如说我们用以前教给过大家的那个嵌针，那个小小的环形的皮内针，你把它撕下来之后，那个2-3毫米的针尖对准这个足背动脉搏动的地方，轻轻的按下，这时候你会感觉到轻微的刺痛，留置2到4小时，有不错的协助降压的作用。所以如果您是属于这种类型的情况，今天我们就从足阳明胃经这条特殊的阳明有热的经脉当中给大家提一个醒，不妨试一试我们穴位保健的方法吧。感谢大家长期收看程凯养生说系列健康视频。21年的养生说视频已经开通专栏，陆续更新当中，预计达到300集的内容。20年的250集内容已经放在程凯养生说2020的专栏当中，欢迎大家长期收看。